你就是李轩？没错，我们是盛远集团宁五爷的人，听说是你杀了于军，对吧？没错，是我杀的。宁五爷已经到了州，他让你立刻去见他，若是迟了，后果自负。宁五爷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？让我去见他？你说什么？竟敢辱骂宁五爷！盛远集团可是港岛霸主，宁五爷更是杜老板最倚重的大将。你马上掌嘴30，为刚才的话赔罪，不然灭你满门！你敢杀我们的人？杀他们算什么？我还要杀你呢！我都还没去找他们算账，盛远集团竟然还敢派人来上门，真的找死！你就是北武集团的李轩？没错。小子，谁让你站住着跟五爷说话的？马上给我跪下来！敢这样跟我的主人说话，找死！没想到李轩手下的实力竟然这么恐怖，难道我刚刚派出去的人都给他杀了？李老板，港岛的盛远集团，你应该听说过吧？我想我们之间有一些误会，我们能不能谈一谈？不说别的，李老板，如果你肯放过我，回去到港岛，我必定劝我的老大杜良公和你化干戈为玉帛。若你杀了我，盛远集团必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如果不是我本身拥有足够的实力，北武集团早就被你们盛远集团给害死了。盛远集团我自然会上门找他们算账，至于你还是先去死吧。用不了多久，盛远集团其他人就会下去陪你的。别杀我！我的舒儿，你死得好惨啊！此事必定和北武集团脱不了干系，你放心，爸一定会为你报仇的。郑兄，关于郑小姐的事情我已经听说，我也深感悲痛。我希望郑兄能够节哀。我今天打电话来，却是希望郑兄不要再想报仇之事。我是为了郑家着想，否则郑家有覆灭之危。卓兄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郑兄，我只能透露这么多给你。爸，怎么了？关于毕叔之死就此打住，谁也不准替毕叔报仇。你们听到了没有？爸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刚才总督在电话中向我示警，说明北武集团背后水之深，不是我郑家可以触碰的。朱总督还说，若我们为毕叔报仇，整个郑家都有倾覆之危。哼，这北武集团究竟有什么了不起，让我郑家倾覆？我不信。不信也得信，这是命令。谁若敢找北武集团报复，休怪我翻脸不认人。大哥，难道小妹就这样白死了？既然父亲这么说，我们自然是要听命的。父亲执掌郑家多年，从无差错。大哥，这么说，你的意见和父亲一样。既然你们都怕了北武集团，那就由我给小妹报仇吧。可是二弟，大哥不必再多说，我心意已决。